どんな願いも叶えてやるぞ。人造人間の17号と18号を元の人間に戻してやってくれないか。それは不可能だ。他の願いを言え。セルに殺された者全てを生き返らせる17号が生き返っていても不思議ではない。比克不愧是龙珠里的智慧担当，知道克林喜欢上了18号，竟然以克林救下18号为由，让18号以身相许作为报答。就在刚才，特兰克斯被闪电沙鲁杀死，贝吉塔没有因此变成超二，却敢冲向沙鲁，结果沙鲁只是随手一挥，就让贝吉塔狼狈地瘫倒在地。沙鲁见状立马对贝吉塔进行补刀，孙悟饭快速冲了上去，用自己的身体挡下袭来的大波，强大的冲击让克林紧紧护住18号。反观身为师父的撒旦也很有担当，用自己的身体给自己的徒弟当肉垫，幸好撒旦防御满级，不然就领盒饭了。反观此时的孙悟饭触发有烟无伤定律，奈何这个定律只能保一人无恙，贝吉塔没事了，孙悟饭却断了一条手臂。如今的沙鲁拥有100%的胜算，可没想到沙鲁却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，竟然要和孙悟饭进行对波。信心满满的沙鲁还不知道事情的严重性，只见孙悟饭的被动技能瞬间激活，不要和孙家人对波的定律开始生效。虽然说自古对波左边输，沙鲁在位置上得天独厚，但是我们看到孙悟饭施展的龟派气功可是龙珠里最强的龟派气功，用火影的话来说就是太极龟派气功，而沙鲁射出的龟派气功也就普普通通。很快两人的龟派气功就彼此碰撞在一起，随着沙鲁不断的加大输出力度，孙悟饭也紧跟其后不落下风，以至于龟派气功的规模越来越庞大。克林等人看到这一幕都惊呆了，就连比克也被震惊的脸色都绿了。就在这时，沙鲁又再一次加大输出火力，孙悟饭的龟派气功瞬间就被压制了。看着孙悟饭的龟派气功规模越来越小，沙鲁抓住机会继续加大火力，以至于孙悟饭的龟派气功又缩小了一圈。就在这时，悟空的灵魂告诉悟饭不要放弃，因为悟空相信在悟饭的体内还有更加强大的力量没有激发出来。不得不说，孙悟饭的潜力就是逆天，悟空只用几句话就扭转了局势，沙鲁的龟派气功再次被顶了回去。奈何沙鲁如今处于满血的状态，龟派气功的输出火力再次提升，这一次连悟空都感到了震惊，沙鲁的实力已经超出悟空的预料。反观如今的孙悟饭再次陷入了绝境。就在这时，亲爹比克终于看不下去了，朝着沙鲁所在的方向快速飞去，随后对准沙鲁全力放出一个大波，可没想到沙鲁只是打开双翼，强大的气势就把沙鲁震飞出去。就在这时，天津饭和雅木茶也前去支援比克，克林见状也朝着众人飞去。就在这时，比克的魔贯光沙炮击中了沙鲁，天津饭赶到后也施展了气功炮，雅木茶和克林也施展了龟派气功，但是比克等人的攻击对沙鲁来说不痛不痒，只见沙鲁一个暴气就将比克等人震飞。可即便如此，众人依然没有放弃继续攻击，看着比克这些人的实力明明很弱，却依然敢朝着沙鲁发起攻击，身为高傲的赛亚人王子贝吉塔终于要出手了。就在这时，比克等人再次被沙鲁震飞出去，而震飞的顺序也代表了四人的实力强弱。沙鲁也趁着这个机会开始反攻，只见孙悟饭的龟派气功即将被吞噬，突然一个大波从天而降击中了沙鲁，仔细一看，出手之人正是贝吉塔，而孙悟饭也抓住这个机会，朝着沙鲁缓慢走来的同时加大输出火力，沙鲁的龟派气功瞬间就被碾压。这一刻，沙鲁终于明白一个道理，千万不要和孙家人对波，只可惜沙鲁明白的太晚了，身体已经开始支离破碎，就连自己的核心也在这一刻被摧毁了。精疲力尽的孙悟饭变回了常态，地球在孙悟饭等人的努力下恢复了和平。很快众人就带着孙悟饭回到了天神殿，天天急忙帮助孙悟饭进行治疗，不到一分钟孙悟饭就满血恢复了过来。就在这时，昏迷的18号也醒了过来，比克见状立马给克林说起了好话，坦言是克林冒着生命危险救下来。听到这话的18号看向克林，克林一脸紧张的模样，坦言18号可以以身相许报答自己，可没想到18号却吐槽克林痴心妄想，询问克林有车吗，房子是不是全款买的。克林一脸失望地告诉18号自己现在没车没房，18号吐槽克林没车没房还想追求自己，说完18号就离开了天神殿。可就在这时，天天突然召唤出神龙，好奇的18号悄悄躲在柱子后面查看，只见雅木茶许愿复活所有被沙鲁杀死的人，对于神龙来说这个愿望一点难度都没有，下一秒死去的特兰克斯就活了过来。随后雅木茶又想将死去的悟空复活过来，可这时悟空却拒绝复活，坦言自己要陪伴死去的界王，如此一来就还剩下一个愿望。就在众人疑惑要实现什么愿望的时候，克林突然询问神龙能否让18号成为自己的老婆，暗中偷看的18号瞪大了眼睛，不敢相信克林竟然动了歪脑筋，但是神龙坦言这个愿望需要本人同意才行。听到这话的克林感到无比的失望，这一幕都被18号看在了眼里。突然克林再次许愿，让神龙把17号和18号体内的炸弹拆除，下一秒18号就发现体内的炸弹不见了。愿望实现后，神龙再次化作龙珠散落四方。可就在这时，比克突然训斥克林，吐槽克林这是舔狗的行为，正所谓舔狗舔到最后一无所有，可没想到18号突然站了出来，
怒骂比克胡说八道，坦言自己愿意嫁给克林，让比克准备好份子钱。听到这话的比克脸色瞬间绿了，吐槽女人心海底针一点都捉摸不透。